实现宣传，同盟好友难得大合唱，替谢霆锋站台。也带来劲歌热舞，力挺师兄。以前他拿吉他真的每一样都那么帅。对，而且呢，我觉得他拿到之后好像变得更暖。对，他是现在是一个大暖男。同门的师妹都说成这样了，谢霆锋自然不能落亏，骑着靓丽脚踏车上台，亲自煮东西喂粉丝。这下可羡煞不少粉丝们，为了这档春节贺岁片，谢霆锋动员一票师弟师妹，就盼电影到时候能冲出好票房。郑颖平综合报道。12月28日起，中天综合台黄金九点，让爱飞扬。